Hello， 大家好，我是宇。上一次已经跟大家分享了怎么透过 AI 工具去产生相对精准的逐字稿，甚至是直接产生字幕档。那如果你还没看过那部影片的话，你可以先点选资讯栏或者是置顶留言的连结去看看。那我们上字幕的3个步骤，第一个步骤是产生逐字稿，第二个步骤要来修改断句或者是错字。那今天会跟大家分享比较有效率的方式。之后第3个步骤会是上时间轴，这个会在我们的下一部影片去呈现。那我们现在就来讲讲要怎样有效率的去调整断句跟修改错字吧。那我们拿上次产生的逐字稿跟影片来做说明。这是上次产生的逐字稿，很多人在改错字或调整断句的时候，他是把影片打开来听，然后跟着看，看到如果有错字的话，把影片按暂停，然后再回来右边这里去改。但是你每次按暂停之后呢，这个文件夹可能就会被收到后面去，或者是说你按了暂停之后，你还要回来点一下，你才能够去做修改。那这样的话其实蛮浪费时间的。所以今天要跟大家介绍一个网站，就是这个 Alltranscribe。 那这个其实我之前也有介绍过，那因为这次是做全新的一个系列，所以就把它拿出来重讲一次。那这个网站的网址我一样会放在资讯栏里面。进来之后，我们可以先把这里的 English 把它改成中文，你只要点一下，这里面就有繁体中文，点下去，点完之后这边应该会变成中文的，就算没有变的话也没有关系，你就中间这个地方这个按钮把它按下去，它基本上就是开始打稿的功能。那你们进来的话，它应该会有一些文字因为你们是第一次进来，但是呢，因为我已经进来好几次了，所以它就不会有这个文字。那这边的话，我们可以去选择声音或影片，所以你不论是声音档或者是影片档，都是可以直接传上来的。那它其实也不是传上来，它只是去读取你的路径，直接做播放而已，所以这个资料其实是没有传到网站上面的。好，那我现在先选择我们刚刚的影片，点开之后就可以去找到你的影片，所以我们是这个测试用影片，把它点开来，它就会在左边这个地方。那接着我们再把刚刚产生的这些逐字稿把它复制起来，然后放到这个地方。接着呢，非常简单，我们只要按键盘上的 ESC， 它就会开始进行播放，然后再按一次，它就会暂停。而且在按的时候，它不会影响到我们现在滑鼠游标的位置。所以呢，我现在把它按下去，这是一个测试用的片段。那我们来看一下所以呢，它就会直接这样子播放。那我们就可以在它播放的时候，同时去看一下这边的字到底有没有错误。那同时上面这里也会有进度条，你就可以直接去点击调整你要去的位置。那在左边这里其实是还有速度啦，如果你觉得讲话的速度太快或太慢的话，你也是可以从这边去做调整。不过以我们只是要改错字来讲，这个是不用去调整的，这个其实是给你没有产生逐字稿，你要直接空手直接听声音去直接打出来的人这个时候他可能就需要声音慢一点，他打字的速度才跟得上。那我们因为已经有逐字稿，我们只要看有没有错字就好，所以基本上速度都不用去动它啦，就是预设的速度就可以了。那再来这里还有 F1 跟 F2 两个东西。那 F1 的话，我们一样是按键盘上的 F1， 它就可以倒退一点点。那如果按 F2 就是往后一点点。好，所以呢，我们现在先来看一下，我现在把它从头播放。这是一个测试用的片段。那我们来看一下新的这个方式，它在好，比如说这个他，我想要把它改成不是人物的他，那这个时候呢，我就按下 ESC 暂停，然后这边去改，把它改成这个他。那我再按下一次 ESC 的时候，它其实会往回一点点，但是也就只有一点点。这样的设计可以让你比较从容的去改错字那我们再按一次 ESC。新的这个方式，它在逐字稿产生的部分，它的准确度到这边我一样想改，那我一样就把它按 ESC 停住之后再改掉。甚至我想要调整断句的话也是可以，比如说假设这两个是连在一起的，好，那我听到这个地方我想要把它改断句的话，也是可以在这边调。好，那我就直接按 Enter， 然后我们就直接继续听它的准确度到底如何，然后出来的字幕是不是可以直接使用。那我们就来试试看吧。好，那你就是用这个方式去把整个影片所有的字幕把它做一个错字上的校正。那当然如果你自己没找出错字，那就没办法，这个东西它只是让你可以比较轻松的去把影像跟你的文字做对照，它没有办法帮你直接改错字，但是这样其实就省下很多时间了啦。比起我们在这边一边播影片又要去按暂停，然后又再跳回来再改字等等的，这个方法真的是快非常非常多那当你全部都改完之后呢，你就一样可以 Ctrl+A 把它全选或者是你直接把它框起来全选也可以，然后再把它复制，
接着我们就把它贴回原本的这个文件夹里面。然后这个空格是不用管它的，因为它在这里面会产生空格，这个对于我们在第3步要把它上时间轴的时候是不会有影响的。然后这边再把它存档，好，于是呢我就把整个影片的内容把它校正完了，这个文稿就会是我们调整过断句，而且呢它的错字也都已经被改掉的文稿。好了，所以今天就是跟大家分享这个 O-Transcribe 的工具，那大家如果有需要的话可以来这边试试看。那我一样把网址放在资讯栏里面，下一集我们就会来跟大家分享我怎样把这些内容让它很快速的对准它的时间轴。平常你可能是要自己一个一个上时间轴嘛，那现在有一些工具其实可以直接上的。好啦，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了，希望能够对你有所帮助。我是宇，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喽，拜拜。